诗篇29篇第1个诗：天界大能者的正经儿啊，天界大能者的正经儿，直译正神的正经儿，着将上主应有的荣光、权能归乎伊，着归乎伊；着将上主的名应有的荣光归乎伊。存圣洁的心敬拜上主，上主的声伫水面得响，荣光的上帝起雷大弹。上主临在伫海洋顶面，上主的声有大气力，上主的声威严满满，上主的声拍击百香树，上主拍喙黎巴嫩的百香树，伊互黎巴嫩着跳亲像牛仔囝，互赫文山着跳亲像野牛仔囝。上主的声互四那闪耀，上主的声互旷野摇动。上主互加地斯的旷野大震动，上主的声互落母着惊生产，互树林的树叶落甲光光光。所有伫伊殿内的人，拢喊讲荣光归上帝。上主设座位伫大水顶面，上主做王到永远。上主赐气力互伊的子民，上主赐平安互伊的子民。